内蒙老丈人在上海准备搞个自己的小菜园。他办的这么绿色啥呀？嗯，你一天拿个什么扒啥你扒？你看这给我埋点土吧，你看我那箱子。啥呀这是？扒土都是空的。这么多箱子，这得花多少钱买多少土啊？钱的，你埋土我算得住，论五。不然的话，你要是吃我菜，就论称腰给你。你看我这西瓜苗长的焦绿啊，这可是泡沫箱装上土，是种瓜得瓜，是种豆得豆。种瓜得瓜，你种西瓜能得黄瓜吗？这孩子瞎了哥了，那种西瓜的要是长出黄瓜来，那那个西瓜能愿意吗？再说那黄瓜得怎么想啊？爸，你为啥一早给他送土啊？你这话问你，那你一晚上睡觉，你为啥你把袜子脱了？你这是该你孩子，你没种过地呀、啊？我呀种了两回籽啊，就出这三颗柿子叶。柿子？对呀、啊，柿子不是长树上的吗？长树那个是黄柿子，这个我种的是红柿子。哦啊，那不就是南方的番茄吗？番茄，这等着名起的还挺洋气的。他大舅他二舅都是他舅，红柿子黄柿子，这是全都是柿子。雨了吧，我帮你除草。哪一草啊？这不草吗？这是花。这被爸爸妈妈给我的。家孩子。不差不多。你好啊！你好啊！你好啊！你好的这花，你好。